周总，你找我？花花，来坐。嗯。想喝点什么？红茶？啊不，不用了。嗯，是这样的，我们之前呢有些冲突，我觉得是没有沟通好造成的，所以今天呢想约你来好好聊一聊这个事情。好呀，我也觉得我们应该聊一聊。嗯。 嗯，其实我之前也有做的不对的地方，我这个人就是有这样的毛病，一着急起来手动的比嘴快。今天早上真是多有得罪了。不，不，我知道你这出于好意嘛，而且我今天早上喝了你给我熬的中药，真的感觉身体好了很多。 不得不说，中医真的是很神奇，是吧？你现在知道它的好了吧？我,我跟你讲，这个中医调理呢，就是一个循序渐进的过程。你第一个疗程只需要先喝三个月，然后你就会疗程……我明白，我明白。但是花花，你有没有想过，以你的才能只帮助我一个人，是不是有一些太浪费了？你有没有想过用你的能力去帮助更多的人啊？当然想过呀。你知道仁济大学吗？那可、个、是全国知名的中医学院。 刚好跟斐然与学术合作，你只要通过考试，你就可以加入他们的研究院，为中医推向世界出一份力。你觉得如何？真的？真的君子一言。嗯,嗯，不行不行，周爷爷已经有恩于我了，我不能再欠你这么大一个人情。啊、何况我还有周爷爷交代的任务没有完成。啊、真的没事的。 你不用为我这一棵树放弃整片森林啊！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这种机会过期不候哦，你可以考虑清楚哦。周总，师傅说过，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你该不会是想借这个机会把我打发走吧？啊，怎么可能呢？我看你眼神中有躲闪，应该是被我言中了。 好，就算里面夹杂着一些个人原因，但是我把你放到更适合你的平台去物尽其用，这有什么错呢？我可以走，但一定要等到调理好你之后。有病我会去看医生。有病就晚了。你凭什么管我？爷爷吩咐的。好，敬酒不是吃吃罚酒是吧？那就不要怪我了。这是什么？账单。 你昨天水洗我的定制西装是纯羊毛的，现在完全穿不了了。如果你还想在这里上班的话，就先赔偿你造成的损失，八百块。少看了个零，八千块。这这怎么可能？这哪里来的破衣服嘛？我怎么可能赔得起吗赔不起没关系。这是人济大学特殊人才引进申请表。 其他地方我都给你填好了，你只需要签字。签了字，西装的事情一笔勾销，而且我还会给你一笔可观的助学金。毕竟你是爷爷吩咐也好好照顾的人嘛。石花花，打拳熬药什么的我没学过，但说到谈判，我从来不会把自己放在不利的位置。签了这个表，我们双赢；如果不签的话，我们双输。怎么选，你应该知道答案了吧？ 我不会签的，西装的钱，我砸锅卖铁也会还给你的。石花花，你脑子里面到底装什么东西啊？为什么一定要跟我拼个鱼死网破呢？侠之大者，一诺千金。更何况你这份邀请是接来之时，稍微有点骨气的人都不会接受的。签了吧，不签你会后悔一辈子的。哎、我付钱，我需要留在这里照顾你。不需要你的照顾。你你、嗯、你看，你一个大男人，手劲还没我大，还说不需要我的照顾。我意欺负你这个女孩子。我不签。 我说我不签，断 <laughs> 绝<中>了。<laughs> 你看吧，这就是缺缺钙的表现。吃火锅。火